我们先来写需求。好，这里边我们要求大家呢使用阿帕奇给我们的 DBCP 实现呢数据库的连接池，而里边的关于连接池里边的配置呢，大家可以自定义，但是最基本4项是必须怎么样呢？必须写的对，而且还得写完整，基本4项完整啊。另外一个，对于数据库连接池里边的其他配置，大家可以去自定义啊。就像我们说的什么最大空闲呢、最小空闲啊，这些你可以怎么样呢？自定义了。但是前面这4项怎么样呢？必须有，而且还得写对了啊。OK， 那么在这里边呢，我们来做的这个效果哈，在工具类里边，首先呢，大家注意，我们先去创建一个什么？注意，工具类一般我们都是调用静态的啊，先创建出 basic data source 类的对象啊，成员位置先创建，因为都是玩这个静态的了啊。来 private static， 那这个类名叫做 basic data source 啊 ，data source 等于 new 呀，咋没有啊？是又没有导包啊？那我就先手写吧。啊，手写完以后呢，这边就报错了啊。完了，这类怎么都给删了啊 ？Public class 啊，别把类给删了啊。这类叫做 JDBC utils 啊，没关系啊，这好改啊 ，JDBC utils 啊，哦，括号啊。好，这回就对了啊。那这个里边呢，导包也导了啊。OK， 那有这个对象之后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对象返回，所以在这里边再来定义呢，静态方法返回 basic data source 类的什么呢？对象就可以了啊。一个静态方法。好 ，public static 啊，注意我说的这个返回值呢，听好了啊。你这么写啊，叫什么 get data source 啊？他说你这么写呢，行不行呢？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我提醒你一句啊，我们应该掌握一下面向对象的思想。既然你有接口实现了，我们为什么不返谁好呢？哎，我返你的实现接口呢，其实会怎么样呢？会更好一些。因为你返接口的话，咱这个程序啊，对于多台调用呢，这个扩展性是不是就会更强一些啊？所以啊，大家注意啊，能返接口的，一般不返实现类。其实你返实现类也对，但是这个扩展性就不如返接口了啊。这里边 return 一个 data source， 好了，那这个 data source 是不是就是你接口的实现类了吧？哎，那么对方呢，通过静态方法就拿到了我的接口实现类。那这个实现类是谁呢？就是我们的 basic data source 啊。但是这个里边还少几项呢，最基本的配置。所以这个基本配置啊，配一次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运行多次。所以在这里边我们使用什么呢？静态代码块。对了啊，对我们的 basic data source 中的对象中的配置啊，来一个自定义配置啊，自定义的。好，来上一个 static 代码块。那么这里边呢就是 data source 点 set driver class name 啊，这几项是必须要配的啊。来 com 点 mySQL 点 JDBC 点 driver 啊，这个我应该复制过来就好了。忘了，那就既然已经写了，开始写吧啊。data source 点 set URL， 那给上我们的数据库链接 JDBC 冒号 mySQL 冒号反斜线 LCALHOST 冒号3306，然后杠 database mybase 啊。好，再设置用户名和密码 data source 点 set 好像user name 用户名还是 root ROT 啊。再来密码 data source 点 set password 密码是123。好了，那下边呢，这是我们最基本的信息啊。那后边呢，就要对我们的连接池
连接池啊，连接池中的连接的数量进行一个配置啊。那首先先配谁呢？先配它啊 ，data source 点 set 叫什么 IntelliSize 啊，这个什么意思呢？这个配置啊，它是你连接池就刚建立的时候初始化的连接数。比如说我这个连接池一建立呢，我里边给你放上去10个连接，这可以的啊，这都是整数啊。再来配置什么呢 ？data source 点 set max active 啊，就最大活动数，比如8个啊，就是我虽然有10个，但是最多允许多少人连啊？8个人去使用啊，你超过了后边的呢，就等着啊。哎，这是一个最大的连接数量。好了，再来 data source 点 set max 这什么啊 idle 啊，比如说咱们是啊空闲这几个5个啊，再来啊 data source 点 set 什么呢 min 啊，最小呢是1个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我已经把这个连接池的最基本几项是都配起来了啊，是不是4个？这是写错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就把这个类呢就配好了。OK， 这是最基本的常配置啊，这是最大的空闲啊，最大空闲和最小空闲。这边是最大空闲数，那下面这是最小空闲啊，空闲，最小空闲啊。好了，这里边下边这几个关于这个数啊，你是可以怎么样的？你可以不配的啊，但是上面这4个呢是必配的。所以这里边跟大家说啊，以下呢是数据库的连接里边的信息啊，必须的。那下面这个配置信息呢是什么呢？是可选的，就你可以配可以不配的。你即使不配，这 data source 呢这个类里边也有默认的数据啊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做好了一个工具类。那么对方是不是通过这个方法调用，是不是可以拿到我的什么数据源对象啊？